中共对法轮功的迫害已经持续了22年。在今年720之际，欧美各国政要纷纷呼吁中共停止对法轮功的迫害，并释放所有因信仰而受到关押的法轮功学员。7月20号是法轮功学员反迫害22周年。在此前一天，美国国务院发言人内德·普莱斯敦促中共立即停止对法轮功学员的迫害。Tomorrow we recognize 22 years since the People's Republic of China launched a campaign of repression against the Falun Gong movement and its millions of practitioners, advocates, and the human rights defenders working to protect their rights. We call on the PRC to immediately cease its campaign against Falun Gong practitioners and release those imprisoned due to their beliefs. 同一天，前美国国务卿蓬佩奥在接受英文新唐人电视台采访时表示，美国应该引领世界，要中共停止迫害法轮功。And with respect to the Falun Gong, the absence of religious freedom in China is horrific. It is tragic. It's gone on for too long, and America needs to lead the world to ensure that those people have the opportunity to practice their faith in the way they want to. 中共迫害宗教信仰，剥夺中国人民的基本人权和自由，特别是迫害法轮功，引起了国际社会的一个强烈的不满和愤慨，让国际社会都看不下去了。这个倒行逆施呢，让国际社会对中共发出了一个谴责的声音，也是法轮功受到国际同情的一个表现。美国联邦参议员马可·卢比奥7月20号也发表声明，纪念22年来被中共残酷迫害的法轮功修炼者，并对受迫害而失去生命的法轮功学员表达敬意。他们这样对法轮功也好，对其他宗教徒的迫害也好，不但违背了国际人权公约普世价值，甚至也违反了他们自己所制定的所谓的宪法。因为中国宪法第35条写得很清楚，中国人民享有信仰自由的权利。卢比奥指出，中共对法轮功学员进行人身攻击，强迫劳动和酷刑折磨，试图让他们放弃自己的信仰。中共甚至还活摘法轮功学员器官。不幸的是，这种残酷的行为至今仍然没有停止。卢比奥呼吁中共停止破坏宗教自由，结束对法轮功修炼的禁令，释放所有被关押的法轮功学员。因为这个22年以来呢，中共对这个人权迫害啊，包括对法轮功的迫害、其他的信仰团体的迫害以及其他异议人士的迫害呢，是有增无减，使国际社会看到一种前景，就是如果中共继续做大，那么他们会把人权迫害扩大到全世界。十多名美国国会两党议员也在720前夕声援法轮功，要求中共停止迫害。密苏里州的联邦众议员维基·哈茨勒表示，中共对法轮功学员的迫害确实是对人权最高程度的侵犯。明尼苏达州联邦众议员迪恩·菲利普斯则说，如果我们在日常生活中以真善忍价值观为中心，我们的世界肯定会更加和平。我认为这种遏制的程度还要力度要加大，要就是说对他们不仅进行就是说口头上的谴责，而且呢要在经济上军事上，进行这个遏制，直至把中共彻底从世界上铲除，那么这个世界呢才能有和平，才能有广泛的自由。另外，由多个民主国家的资深政治家组成的对华政策跨国议会联盟19号发表声明，呼吁各国政府站出来为结束中共迫害大声疾呼，民主国家也必须采取行动，在全球范围内停止活摘器官的交易，并向中共追责。全世界人到现在为止，应该有越来越多的看清了中共的面目，也越来越多的人同情法轮功。我相信中共倒台的时间不会太远。在法轮功学员反迫害22周年之际，37国的法轮功学员将新一批的中共迫害者名单递交给本国政府，要求对这些参与迫害的中共官员进行制裁。